是整体的拉提会比你比如说你缝双眼皮这种来的比较没有那么明显的会被发现，因为它是整体的拉提。那你如果是双眼皮或是割双眼皮这件事情，因为其实我也有评估过我想用割双眼皮，可是因为割了之后如果你后悔了其实你也没有办法，你只能修再修，所以我那时候才想说如果可以整体性让整个脸看起来比较有精神，会对一个人的加分效果是比较大的。因为如果你只有单体去用眼睛，可是你其他的比如说你可能眼角下垂啦，这个就没有办法就是处理到。所以如果以整体拉提来讲的话，提眉它是帮你整个额头包含眼睛上方的那一块都往上提，所以会比你做单点我觉得效果比较大。就当初是为了要让就是原本的双眼皮然后就是比较松比较下垂的情况做改善，然后现在也就是大家可以看见嘛，现在是双眼皮的部分现在其实是很层层分明，非常好。就是眼尾的部分就是现在也比较紧，然后眼睛又整个往上，这样看起来就觉得好像比较有精神，然后也比较年轻。常见就是说所谓的美牙眼，就是眼睛张得够大，但是前面眼皮挡住，它除了单眼皮以外，它有可能是上面更高的组织，就比如说眉毛或者是头皮，整个下垂，造成这个也挡住眼睛。那这个时候就不只要做双眼皮手术，就很有可能要考虑做微创提眉，然后把根本的问题解决，就是把比较高位的组织再拉高，然后让眼睛可以露出。已经有双眼皮。但是呢看起来还是无神，那就有可能是提眼睑肌没力气。那这也可以有一个简单方法，就是说如果你可以对着镜子，那手放在额头上面，那你尝试着眼睛打开，那额头的不要抬眉毛。如果觉得还是无神的话，有可能就是需要提眼睑肌，就是眼睛。那再如果你这样压着是觉得眼皮被盖住，下垂的感觉，那要考虑就是说是不是也可以做所谓的微创提眉来改善这个下垂的症状。